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的10月14号。那北京时间的今天上午，这个中国最高领导人习近平他在深圳呢是发表了一个重要的讲话，庆祝这个深圳经济特区建立40周年。他在这个讲话里总结了这个深圳的5大成就，还有10条经验，还提出来了这个6项要求。狗哥呢对这个习主席研究的时间长了，那狗哥这个说话的风格呢，好像呢也是在慢慢的靠近习主席5大成就、10条经验6项要求。那中国的网友呢也可以留言的说一下，是不是这个风格？那习近平的这个讲话，他前面呢讲了很多5大成就10条经验6项要求但是呢，狗哥认为最重要的是他这个讲话最后边的几段第一个就是习近平说了，中国呢要坚定不移地奉行互利共赢的开放战略，欢迎世界各国更多的参与中国的改革开放。这个呢就是狗哥前几天影片里说的，习近平呢他要强调这个不脱钩的决心，他呢不愿意跟包括美国在内的这个现代文明世界脱钩用这个中国共产党还有中国政府的官话来讲就是要继续坚持这个开放。但是呢，在下边习近平呢，他又强调了2个点，一个呢就是要继续加强共产党的全面领导和建设，另外一个呢就是要加强所谓的这个社会主义精神文明建设还要宣传这个中国梦，还要坚持4个自信等等等等等等狗哥认为呢，他的这个整篇的讲话最后强调的这3个点呢是最重要的这个呢也是习近平他本人的真实的想法。一方面他是希望继续跟这个现代文明世界交往不愿意脱钩，但是呢另外一方面他呢又在政治上完全不愿意进行改变，要继续加强中国共产党在中国的集权统治。这个呢是习近平他本人的真实的想法，看起来呢是这个很美好的但是呢很不幸，狗哥认为这个呢其实就是相互矛盾的因为中国共产党如果说继续在中国加强集权，继续加强对中国的这个全面的控制，完全排除在政治上进行这种民主化改革的可能性，那狗哥呢可以确定中国就只能是跟现代文明世界慢慢脱钩，一步一步的脱钩。这个呢是狗哥的看法。最根本的原因就是中国式的这种集权专制政治跟现代文明世界是完全相抵触的，因为这个野蛮跟文明它是没有办法一方面有这个很密切的交往，但同时呢还能够这种和谐的共存举一个这个很简单的例子，大家呢应该都知道，这个中国政府为了报复加拿大逮捕华为长公主孟晚舟，就抓了2个加拿大人当人质这个呢就是公开的在耍流氓那你这么公开的耍流氓，你还希望要跟加拿大这个国家搞好关系，那怎么可能，对不对？这个呢就是狗哥说的这个野蛮跟文明，你没有办法一方面有这个很密切的交往，同时呢另一方面呢还能够和谐共存，这个呢是不可能的。所以呢习近平他本人的想法呢可能是很美好的不愿意跟这个现代文明世界脱钩，但是呢在政治上也要加强在中国的集权统治。其实呢这个呢是相互矛盾的也是不可能实现的。如果在接下来这个几年10几年，那习近平的这个想法如果说真的能够在中国实现一方面这个共产党呢继续在中国掌控一切，继续强化这种全面的控制，习近平个人呢也是能够不断的加强他的独裁，但是另一方面呢中国这个社会呢又能够跟现代文明世界呢保持非常密切的交往，就像这个武汉肺炎疫情爆发之前的状况，还是有这个大量的中国留学生能够出国留学，还是有大量的这种商务往来，这种旅游往来中国这个最富裕的几千万人呢还能够这个全世界乱跑去买。如果说在未来10年还是能出现这种状况，那狗哥到时候呢就必须承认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的这种模式真的是很成功。狗哥说过观察一个社会的发展至少呢要观察一个10年的时间段，所以呢10年以后如果说中国的发展真的是像刚才狗哥说的那种情况，那狗哥呢就会承认习近平他在中国的这种治国理政的模式真的是很成功。狗哥呢是坚决不相信他的这种模式会成功的，所以呢请大家呢一直关注狗哥，10年以后大家呢一起来检验狗哥的今天做的这个判断
这个呢是中国最高领导人习近平他这次南巡他的最重要的活动，就是今天上午呢在庆祝深圳经济特区建立40周年大会上的讲话。那从他的这个讲话啊，其实呢就能够判断出来将来中国的这个整体的走向啊。另外呢，今天呢还有2个这个挺有意思的现象。第一个就是习近平他在发表这个讲话的时候啊，出现了好几次这种咳嗽的现象。这个呢在以前呢好像是从来没有出现过的啊，就是像今天这么重要的日子，这么重大场合上，习近平的讲话啊不断的咳嗽，反映出他的身体呢可能呢会有一些问题啊。狗哥估计啊，这个呢应该是习近平他这次南巡活动安排的太多，像这个前天在潮州，昨天在汕头，每到一个地儿呢，不仅是见当地的官员，他呢还要在街头呢向民众发表讲话，应该呢是把这个身体呢搞得太累，免疫力下降，是不是这个有点感冒啊？应该呢不是感染了这个武汉肺炎的病毒。这个呢是第一个值得大家关注一点的这个现象啊，就是习近平今天讲话出现了这个频繁咳嗽的状况。第二个现象就是今天习近平他发表讲话以后呢，中国的股市啊是出现了一个整体下跌的状况，特别呢是这个深圳本地公司的这个股票还出现了大幅度的跳水。那这个现象呢也是值得大家关注的。很多这个中国的网友都会知道，中国的股市啊其实呢就是一个政治股市，是必须要讲政治的啊，必须呢要配合中国政府呢。那今天可以说呢是深圳一个大喜的日子啊，最高领导人习近平临幸深圳，还发表了一个关于深圳还有中国整体经济的这么一个这个重要的积极的讲话，但是呢股市竟然是下跌啊，那这个现象呢就有点反常了。所以呢这2个现象呢都是比较有意思的啊，也是值得大家去关注的。另外呢，在昨天，也就是10月13号，习近平呢，他呢还有一个重要的活动，就是视察了驻扎在广东的中国海军陆战队。中国海军陆战队的这个总部就是在潮州，习近平呢，他视察的应该呢就是这个总部，他呢也是发表了讲话，其中呢最受关注的一句话就是他要求呢中国海军陆战队把全部的心思还有精力都放在备战打仗上，要保持高度戒备状态。大家都知道啊，中国海军陆战队这个部队它的最主要的任务，也可以说就是现在它唯一的任务，就是准备对台湾的作战。这个部队的总部还有它的主要的基地呢，都是在广东，在福建，都是正在这个台湾的对面啊。其实呢也是这个道理啊，就是要准备对台湾这个所谓的武统。大家呢也知道，习近平他这次南巡主题呢是中国的改革开放，是经济议题，但是呢他昨天又专门这个高调视察海军陆战队，那这个呢也反映出来他对台湾问题的这种高度的关注。其实呢这个呢也是验证了狗哥刚才说的，这个习近平他的思想里啊，他的想法里边矛盾的地儿。一方面呢他要发展经济，不愿意跟这个现代文明世界脱钩，但是呢另一方面他又要加强这种集权的统治，对台湾的军事威胁肯定的也是这个习近平还有中国政府他们加强集权统治的一个表现啊。这2个方面其实呢是存在根本的矛盾的。然后这个很有意思的一个事儿，就是昨天习近平视察中国海军陆战队，那同一天这个台湾总统蔡英文也是视察了台湾的一个部队，就是位于台湾新竹的乐山雷达站。那这个雷达站装备的是美国制造的这个非常有名的铺路爪远程预警雷达，据说这个雷达的监控能力啊能达到这个5000公里，那这个呢就能覆盖这个中国大陆的这个大部分地区了啊。那习近平和蔡英文他们在昨天的活动啊，可以说是这个针锋相对。习近平他视察中国海军陆战队，他呢是要鼓励武统，要对台湾发这种强硬的信号。那蔡英文视察乐山雷达站，显然呢这个呢也是对中国的军事威胁进行回应的一种姿态，同时呢也是对台湾民众的一种安抚啊。这个呢就是针锋相对啊，隔空交手。而且呢大家呢可以看一下地图，昨天习近平呢是在潮州啊，在汕头，那蔡英文呢是在新竹。从空间上来说呀，他们2个人的这种距离啊是很近的。在狗哥的印象里，这个呢应该是他们2个人在空间上距离最近的一次。所以呢昨天是他们2个人啊，两岸的最高领导人们在空间上距离最近的一次较量。那不知道这个呢是不是一种巧合？那台海两岸的局势啊，今年以来呢都是一直是比较紧张的，特别呢是最近几个月啊。昨天还有日本的一个小报啊
非常的耸人听闻。说这个美国总统川普可能在大选之前来一个闪电式的访问台湾，并且呢要承认台湾是一个国家，而且呢这个小报还说呢，中国最高领导人习近平会趁这次美国大选的混乱和政治真空，在这个月的26号和下个月的5号之间下令对台湾进行突然袭击。这个呢真的是非常非常耸人听闻的消息也是这个根本就不靠谱了。大家如果看到这个乐一下就得了也没必要去关注。狗哥的看法还是这个习近平他呢确实是在做这种所谓的武统台湾的准备，而且呢他呢还是在很认真的在做准备就像他昨天视察这个海军陆战队也是一个信号但是习近平在短时间里就下令袭击台湾，那这种可能性是非常非常小的基本上这种可能性相当于0。在短时间里也就是说在未来的3、4个月或者说4、5个月，那习近平呢他确实会非常密切的关注美国大选，还有美国国内政治的状况，看美国这次的政府更替会不会产生很大的混乱。如果说这次美国政治真的会出现大混乱，甚至说呢在一定程度上出现这个真空的状况，那习近平他在台湾铤而走险的可能性呢就会加大。这个呢是狗哥在以前的判断，那现在呢还是这个判断狗哥呢经常在考虑的一个问题，就是在这个台湾问题上，那中国大陆到底有没有掌握过这种主动权。从战术上来讲，中国呢好像是有这种主动权的。你比如说中国呢可以这个主动的开火，用导弹或者说是这个战机主动的对台湾开火。台湾是肯定不会对大陆主动开火的如果说有首先开火呢，那这个呢基本上就会是中国大陆。所以呢从这一点上来讲，好像呢这个中国是有这个主动权的但是主动开火以后，大陆是不是就真的有能力要武统台湾？这个呢就是从战术问题转移到大的战略问题了。一场小的冲突开火这个很容易，但是中国政府呢是不是就真的有能力去武统台湾？他如果说真的有这种能力，那这个呢就是这个战略上的主动权，这个呢才是最牛逼的。狗哥呢是不认为中国政府呢有这种战略上的主动权，以前从来没有过，现在没有，那在将来呢也很大概率也不会有。这个呢就是狗哥对所谓的这个中国武统台湾的一个判断。那其实不光是在这个台湾的问题上，中国政府呢现在在这种外交上其实是全面的被动，特别是这个今年的状况。如果说有网友这个关注中国的外交部，中国的这个所谓的外交天团，可能会感觉中国的这个外交官们很忙就像这个中国的外交部长王毅，几个月之前大家呢可能还会记得，王毅他是去了一趟欧洲访问，好像是这个欧洲5国7日游那他呢是没有意外，他就在欧洲呢搞出来的一些事儿，在欧洲呢被公开打脸。那最近这几天呢，王毅呢他又去了东南亚在东南亚这个5国5日游，新马泰再加上这个柬埔寨和老挝那中国的官媒呢当然呢又是吹牛逼，说王毅这次访问成果如何加强了中国跟东南亚这些国家的睦邻合作、睦邻友好如何但其实王毅的这些访问活动都是反映了中国外交的这个全面的被动，他呢根本呢就不是这个主动出击，都是在非常被动的在应对，都是跟在美国政府的屁股后边跑。为什么狗哥会这么说？肯定有网友会知道，这个王毅他在去欧洲访问之前，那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已经去过欧洲访问了。蓬佩奥那次访问的重点呢，就是要说服欧洲国家在华为这些问题上呢，跟美国呢要保持一致。然后呢，这个王毅呢，他才屁颠儿的也去了欧洲。他跟在蓬佩奥的后边去欧洲呢，就是要去欧洲想拆美国的台那王毅这次访问东南亚之前，东南亚发生了什么？就是在上个月，美国呢启动了一项这个湄公河美国伙伴关系计划。要跟柬埔寨跟老挝、缅甸、泰国、越南这些国家呢要加强合作这个呢其实就是美国在国际社会里遏制中国集权的2个重点地区，一个呢是在欧洲，另外一个呢就是在亚太地区，包括这个东南亚。所以呢王毅呢他就赶紧呢也去了欧洲，现在呢又赶紧去东南亚拆美国的台。所以呢大家呢就可以看得很清楚了中国政府在外交方面呢是非常非常被动的，现在呢是完全在跟着美国政府的节奏在走这个呢就是中国爱国战狼粉红们非常非常崇拜的中国外交天团的真实水平。同样呢
也能反映出来整个中国政府啊、中国领导人们的这些个真实的水平。看起来一个个都是这个油头粉面的，都是很光鲜亮丽的，其实呢都是一肚子的草包。好了，今天这影片呢就聊这么多，非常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也欢迎大家呢能够点赞、评论、转发、分享狗哥的这些观点。那咱们下个影片再见啊，拜拜。